你今天吃的好饱啊！但你还没回答我的问题呢，白头偕老，答应吗？是不是害羞了？别闹！ 捡起来，不用捡，就当是逃避许愿了吧。许愿？什么愿望？你的愿望？我没有愿望，你自己许吧。行，那我的愿望就是，我的目标，我的生活，全都是你。 但是我不应该对着喷泉许愿，应该对着你许愿。唐微微，你为了考博假装跟我谈恋爱，现在不是也不要了吧？那是不是连我也不要？再不走，真不要你了。 Thank you.